从家来500公里，往返1000公里。是。我不选择不相信，我能这么来。您从哪儿跑过来的？昨天我忘了。内蒙古。对，这通过各方面我一看都挺好，我就过来弄一下。内蒙古来的挺多的。车开着都有啥问题？哎，你看吧，底盘有异响吗？底盘现在估计减震器啥的都不盯了吧？电脑测试没有说什么，咱们有时候怕那个偏轴啊什么的呀，高压泵啊都没有。这圈我整体的是加速就能，直速就能，刹车跑不跑偏，刹车抖不抖，整个变速箱换挡逻辑怎么样，然后自主电路，底盘有没有异响，全部都会试的啊。刹车也不抖，也没有跑偏啊。然后这个车稍微微会有一点提速，稍微显点闷啊。这应该跟你积碳三氧化气有问题，进气和排气不透流了，不通畅。清洗一下呗。对，有劲儿爆发不出来啊。是吧？球头有问题啊，是吧？经过150项检查，都只是宝马的通病问题。咱们这个底盘一响啊，这个球头啊，这都已经烂完了，这是啊，漏油了呗？漏油了，对。清洗积碳解决加速无力，清洗前，清洗后，清洗前，清洗后。别说它这机器保养的还不赖啊，对，也没啥油泥。拿咱们那个超声波检测一下，看看有事没事，雾化的怎么样，都得看看。已经测完了咱们这个啊，看基本上都这个喷油嘴喷油量都差不多啊，雾化率也挺好啊。漏油看了吗？这时间长了都会往下流了，这已经开始渗了。提早发现提前治，要不后边隐患比较大的，是吧？对。咱们F 这个X5啊，根据咱们这个技术特点啊，是咱们2个旧的啊，这咱们这个新的啊，宝马原厂的啊，都已经装上去了啊。咱这车啊，看咱们这拆下来个旧水管啊，这个油浸泡的已经胀了啊。这个水管这儿这个头也比较老化啊，因为它是个胶木材质啊。看了吧？这2个里头一对比，看里头吧，变色了，看了吧？有崩的几率啊。它这轴这么大劲儿吗？锈住了啊，锈住了。对。2倍。有点黑渣子，这里边浅一点得。长期高温、曲轴箱、内压挤压、橡胶会硬化漏油，更换垫子就好。咱这个车啊，正在做应力释放啊。做应力释放的好处就是让咱们这个胶套啊不会这个扭曲受力啊，相当于是咱们这个轮胎在一个平面上啊。这个胶套和咱们这个臂会用的时间更长一点。轮毂粉末喷涂硬度更高，更抗腐蚀。亨特道路力不只能解决动平衡抖动，还能修复轮胎变形带来的高速抖动。天窗疏通润滑，淋雨测试。哎，大哥，老规矩啊，每个车修完以后啊，来这试车问诊我做，然后中间故障诊断加出方案加最后修完车质检，咱们还要跑一圈啊，感受一下这个车啊，这个修完的宝马车到底是提速咋样啊？走起来。
这提速感觉一下啊，怎么样？感觉啊，哦家伙，都带劲！不管你跑到80、90、100，点油门它依然往前窜。这漆面嘎嘎新嘛，踏板子重点这儿啊，新不新？但这个踏板子咱们没有换啊，这我们也是一个咱们车友推荐的一个神奇小药水，看整的跟新的一模一样，看到吗？要不然这玩意儿只能换的话就太贵了，可以吧？那蔡同学，就没啥问题，通知交车去了，可以交车了。可以交车了。啊，验车过关合格。